来啊！前台要反，今晚咋了？不吃一个吗？一袋就一个吗？好热呀！不，蛋手拧不开。活过来了，不是单手很难拧啊，没中，好痛。一个葡萄，一个葡萄，辣的，吃一个葡萄，一个葡萄啦，一个葡萄。其实这不辣，是我不能，就这个不辣，是我太不能吃辣了。它其实还好，只是我不能太吃辣而已。还要饭，喝太凉对子宫不好。